很大很大声，就像打雷一样。那个声音是星河表哥发出来的。这就是打鼾，你看他们两个就可以证明你下午打鼾了。我不信，不，漠然你们说我真的打鼾了吗？你觉得呢？不，你们两个早就知道了，难怪你们每次和我一起睡的时候都要塞个耳塞。我本来以为你们只是喜欢安静，没想到你们两个是嫌弃我。我们两个每次都不是很愿意和你一起睡，只是耐不住你脸太厚，非要跟我们挤一个房间，我就更可怜了。我想跟你分房睡很久了。好，即使这样，你们也休想跟我分房睡，晚点睡就晚点睡，谁怕谁？姐姐，我们以后也会分房睡吗？会呀，怎么了吗？我们可不可以不分开呀？小萌萌一脸委屈地看着顾灵烟。傻妹妹，我们总有长大的一天，我们总有一天会暂时分离的，但是我们心还在一起，不就好了？为什么我们会分离？我不要。小萌萌无法理解顾灵烟说的话。我们长大了，以后会去不同的地方上班，那样我们在一起的时间也就会少了。等你有了喜欢的人之后，你更不会希望我天天跟你在一起了。不会的，我不会。妹妹，未来的事都是无法预料的，但是不管怎么样，你永远是我的妹妹。你需要我的时候，我一定会出现在你面前。你们两个小丫头够了，才多大就想着那么长远的事情做什么？按你们现在年龄来看，至少还有20年都不可能分隔两地。白洛尘想不明白，两个才4、5岁的孩子，怎么看起来这么早熟？现在的孩子真是越来越难带了。赶紧吃饭。林默然面无表情地看着小萌萌。萌萌，你怎么还有这么多呀？我都吃完了。娜娜正准备去再打一份的时候，看见小萌萌餐盘里的食物几乎未动。娜娜，你那么多都吃完了？小萌萌忍不住吃惊地咽了一下口水。吃完了呀，我准备再去加1份。娜娜，你吃那么多还没吃饱吗？白洛尘怕娜娜撑坏肚子了。没有，这些根本吃不饱。你平时也吃这么多吗？没有，之前阿姨会给我很多，但是也就5分饱。后来不知道怎么地，阿姨给我越来越少，我完全吃不饱，我也不敢跟他们开口。那你以前没吃饱怎么办？娜娜心虚的不敢直视白洛尘。饿了就去菜园子找点吃的。所以小八说的总有动物偷果树都是你干的。没吃饱就说去菜园子里偷吃是不对的，下次不能这样了，知道吗？白洛尘一脸无奈地看着娜娜教训，他是因为饿才会去偷吃的，所以白洛尘不怪他。那我现在可以去夹菜了吗？去吧，之后我也会跟阿姨说一声，以后多给你一点。真的吗？谢谢。娜娜激动拿着餐盘跑去夹菜。娜娜好能吃呀！小萌萌和顾灵烟都呆愣地点了点头。你们两个还不赶紧吃？娜娜都已经吃完再贴了。哦。小萌萌、顾灵烟和精灵连忙赶紧埋头吃着饭。娜娜吃饱喝足后，满意的打了一个嗝。总算可以吃饱了。萌萌，你再怎么还没吃完呀？我这第3份都已经吃完了。吃完了，我马上就吃完了。你慢点，别噎着了。哦，吃完了。小萌萌嘴里含着饭，含糊不清。妹妹，你先别说话，先把嘴里的东西咽下去再说，不然很容易噎着的。小萌萌咽下嘴里的饭，我吞下去了。白洛尘拿着空盘子站了起来。好了，拿上自己的餐盘走吧。去哪？娜娜一脸疑惑。去洗碗。要我们洗吗？洛尘哥哥说阿姨太辛苦了，所以我们自己的碗自己洗。但是我们够不着水池呀。没事的，我们只是拿过去，洛尘哥哥会帮我洗的。哦，娜娜，我们一会去哪玩呀？妹妹，刚刚妈妈给我们发信息了，说晚点会跟我们视频。真的吗？小萌萌激动地看着顾灵烟，她已经很久没见到林若星了。你们把东西给我吧，你们两个去找个宽敞的地方给欣姐回个电话。那就麻烦洛尘哥哥了。顾灵烟毫不客气地把她和小萌萌的餐盘放在了白洛尘的手里。我们走了。顾灵烟拉着小萌萌找了一个安静一点的地方，然后准备给林若星打视频。当她举起手腕那一刻，他们两个呆住了。姐姐电话手表好像不能视频的吧？不能。那现在怎么办呀？林默然刚刚发现他们两个身上没有可以视频的设备，就把餐盘交给了林星河，然后就赶紧跟了上来。虽然林星河在他后面暴跳如雷的叫唤着，林默然直接无视了。给你们。默然表哥，你怎么在这？你们没有可以和姑姑视频的工具吧？刚刚才发现电话手表不能视频，用我的打。谢谢默然表哥。顾灵烟一脸感激地接过林默然的手机，就开始给林若星打去了视频。默然吗？妈妈，是我和妹妹。小萌萌激动地把小脑袋凑了过去。妈妈，宝宝，妍妍有没有想妈妈呀？
小萌萌乖巧的点了点头。想了。那嫣嫣想妈妈了吗？有一点点，不是特别想，都习惯了。顾灵烟有些不自然的看向别处。你这是在哪里呀？你们不在家吗？我们在孤儿院呢。你们怎么会在孤儿院？林若星一脸紧张的看着小萌萌。洛尘哥哥带我们来玩2天，爸爸同意的。你们漠然表哥也跟你们一起去的吗？林若星见是白洛尘带他们去的，他这才放下心来。还有星驰表哥。孤儿院好玩吗？萌萌和嫣嫣有没有交到新朋友呀？我们在这交到了一个好朋友，他叫娜娜，他特别的能吃。还有一个弟弟叫安安，是个很可爱的小弟弟。嫣嫣今天玩得开心吗？我很开心，这里很有趣。照顾好自己和妹妹，妈妈过几天就回去了。妈妈，你也多注意休息，不要总熬夜。顾灵烟一脸担心的看着林若星。知道了，就你管得最宽。行了，妈妈知道了。等我回去了，我会给你们带礼物的。把手机交给漠然表哥，妈妈有事跟他说。漠然表哥，妈妈找你。顾灵烟把手机还给了林漠然。姑姑，漠然，你们怎么弄到一起了？昨天嫣嫣他们的幼儿园举办了亲子活动，你和姑父都没有空陪他们参加，所以我过去凑个数。他们当时聊到的，所以我就跟着一起来了。那就辛苦你们照顾一下他们，姑姑回去了给你们带礼物。没关系，这是我们应该做的。若星，导演又在喊我了，我挂了，你们注意安全，祝你们玩得开心。林若星急急忙忙的就挂了电话。妈妈挂了吗？姑姑现在很忙，等她有空了会再联系你们的。我们走吧。小萌萌没有听见林若星跟她说拜拜，有点小失落。妹妹，没关系的，别不开心了，我都已经习惯了。我们回去找娜娜他们吧。小萌萌乖巧的跟在顾灵烟的身后。